今天我们在家里面烤一点馍。今天好了，切了一个馍，一会儿上屋里面烤一下。一次只能烤两个，我看了。你烤两个就行了。三个。这种烤馍的这种，有很多人现在肯定是不会烤。就我们小的时候，还有我小的时候都是这样烤的。将你的失落，你的苦，一杯一杯敬我。人生像春秋，有时浓烈，有时薄。多情岁月，烧烤烤滴滴在心头。把馍皮剪了，过来了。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。我这加了一点柴刀面，醒来还有梦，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受，里外都有。漫长的午夜有你相随，明天的爱还要很久。你们这边给你一点吃，小黄也开始吃馍了，黄黄黄，哎呀，真傻的，有人气。